今天分享一个肺经上的穴位。最近流感肺炎高发期，家里有老人小孩的赶紧码住，位置就在前臂内侧，腕横纹上7寸，大约2个4指宽度，加上1个大拇指宽度。拱最穴，流感肺炎的急救穴，能够缓解流感引起的咳嗽、胸闷、气喘、肺炎初期症状。按摩方法：一用拇指指腹按压，力度适中，感觉酸胀即可。2. 每次按压3到5分钟，左右手交替。3. 每天2到3次，症状严重时可增加次数。注意，急救时可快速按压，缓解症状后及时就医，配合热水姜茶效果更佳。平时多按，增强肺功能，预防呼吸道疾病。小动作大健康。